别人端的是山珍海味，罗老板端的咱的铁化取暖炉配件。这是朋友大老远刷住咱的视频过来弄取暖炉的配件的，罗老板详细讲解。别看零件多，这就跟拼图一样，找对劲儿，组装起来呀顺顺当当的。煤气罐的花线切割尺寸、安装教程咱都有，只要会电焊都可以轻松组装。只要你准备个煤气罐，2米长的三角铁做腿儿，1米长的钢筋做炉条。叮叮咣咣一个温暖块的取暖炉呀，就能组装完成。需要取暖炉配件的，请找罗老板来。